肾是身体重要的脏器，肾不好人容易衰老，还会产生各种疾病。正是因为肾的重要性，市面上经常有很多主打补肾的药物。中医认为肾虚多为长期积累成疾，切不可以用急于求成而用大补制药进补，或者用成分不明的补肾壮阳药物。其实生活中可以通过饮食方法调理肾脏健康，像西兰花、红辣椒、卷心菜、鱼肉等等，都有很好的养肾效果。大家在日常生活里面都应该适当的多吃一些。一、西兰花。西兰花里面含有非常丰富的胡萝卜素、叶绿素、维生素，还含有硫氰酸盐等有益成分。这些物质可以帮助身体清除有害物质，而且可以让肾脏负担变得更加小一些。制作西兰花的方法非常多，最简单的方法就是水煮西兰花，然后再加一些食盐以及胡椒就可以吃了。二、卷心菜。三、蔬菜汁、果汁，它们都可以达到清除身体毒素以及分解垃圾的作用，里面含有很多的植物化学物质，可以预防肾衰问题出现。特别是蓝莓果汁，里面的抗氧化剂就非常高，可以改善肾脏健康。大家最好能够选择新鲜的杂果汁，纤维素以及维生素含量很高，可以让身体更好吸收。四、鱼肉。这里说的鱼肉是深海鱼，因为深海鱼里面含有丰富的欧米伽三脂肪酸，保护肾脏的效果非常好，且鱼肉里面含有丰富的优质蛋白质，可以让我们的身体保持健康状态。另外鱼肉比起其他肉食要更加容易消化，不用担心吃多了会让身材变得肥胖，所以可以多吃。如果喜欢本视频，请分享并订阅本频道。